当地时间17号下午，巴勒斯坦加沙地带卫生部门发表声明称，过去24小时内，以军在加沙地带开展的军事行动，共导致81名巴勒斯坦人死亡，198人受伤。自去年10月7号新一轮的巴以冲突爆发以来，以军在加沙地带的军事行动已经导致了38794名巴勒斯坦人死亡，89364人受伤。